孟加拉主要信奉伊斯兰教，却拥有着世界上最大的妓院。这里的女性从出生时就可以成为商品买卖，这些女孩都是被自己的母亲或者丈夫卖进妓院。雷店长第3次独自一人走进孟加拉，探访孟加拉的女人岛，聆听那些在生命线上挣扎的故事。孟加拉的巴里萨尔地区河道密集，是连接印度加尔各答和吉大港的重要枢纽。据统计，在全国有10万女性，20多个村庄从事性交易。就在巴里萨尔，船员们经常光顾这里的一处女人岛，久而久之，这里也成为了一处水上妓院。很多女孩10几岁起就在这里工作，度过了自己蹉跎的一生。我觉得这地方我们就是传说中的那个妓女岛啊，所以说很多呢来到这边往往都是一些船员，因为这边的这个河流上呢是从印度啊、加尔各答呀一些渡轮呢卸货的地方。OK， 哇，有很多这个劳工跟我以前在那个中东这些河流上看到卸货是很像的啊。Indian compare Jakarta compare Before, not now. Now it's only Bangladesh. This is a 500 years old ghat. Oh. All the product from all over India, Bay of Bengal, all the product come here and then go Dhaka and Kolkata before Calcutta. Oh. This is a junction, a big one. Oh, big one. 在博多河上，船只上画的阿拉伯圣地麦加和麦地那是船员们梦的归宿。但是一次远航就需要几个月，船上没有任何女性家属陪伴，面对他们的只有背不完的麻袋和一眼望不到头的河道。哇，他们就是这样子啊，很辛苦在这边做啊。行，我知道你有力气。弗莱博村是博多河上的一个半岛，刚走进这个小岛，就见一个个铁皮棚户矗立在河道上，人们过着贫困潦倒的生活，无论洗澡、做饭、排泄都使用这条河。আমরা ভাত চাই ভাত পেট এই যে পেটে ভাত নাই পেট কাপড় নাই তেল。最近没有客人了，没有客人了，他们就没有客人，快饿死了。现在水是少还是多？少。现在很少，雨季开始。雨季开始就会升起来啊。你做这个工作有多少年了আমি এনে 40 40年了。你现在还在工作吗？এই যে লোক পাই না。现在有可能是做这个保姆的意思。对，应该叫大姐吧，从事了40年的这个工作啊。他们如果没有活干的，只能去干保姆，他们还会坚持干的啊。棚子里坐的很多女性啊，她们都是从事这个妓女工作的，所以这个男的就是他们的妈妈桑，男妈妈桑。你可不要觉得我此行很轻松，所有拍摄都是要经过允许的。如果你未经允许拿起相机，妈妈桑会号召所有妓女把相机砸碎，并把你扔到河里。阿萨拉马雷克。哇，来什么事了？因为这边是这个，毕竟还是一个穆斯林国家啊，所以说呢，这些人呢在跟我打招呼，也用穆斯林打招呼。Hello， 哇，他的这个五官很漂亮啊。对 ，What's your name？ Risty。Sohagi。一听说我要采访这位体格彪悍的男性妈妈桑，直接从屋里拉出来女人岛上年纪最小的性工作者。哎呦，我来我拿着。哇，妈妈桑呢把他们这边的头牌叫出来了，这边是他们的最漂亮的。哎呦，这个有种大姑娘上花轿的感觉啊。那我们今天就问问她吧，采访定了啊。来。哇，没想到这个采访的环境居然是在这么多人的这个监督下，有这么多人。哇，这个妈妈桑太彪悍了，直接把这个他们这的这个大美女就直接拉到了这广场之中示众，就像接受审问一样啊。You how old are you？ 19。上过学吗？上过啊。5年了啊，上5年了。那做这个工作，你的父母知道吗？哦，的妈妈啊。妈妈。5个孩子啊。
他们是5个兄弟。我们问他一次能赚多少钱啊？因为我发现当地人很痴迷这个工作啊，就很多没有文化的女孩。一般是500大卡。500大卡一次啊？嗯。最早几岁开始做的这个工作？1年啊。那个镜头看看后面的男人的目光，扫一下，扫一下后面男人的目光。哇，他们都像看电影似的在看我们在采访啊。那刚才说他几岁开始做这个工作？1年半，已经1年半了。1年半了啊，那就明白了，就是他差不多19岁开始做这个工作。我一说要拍合影，就这样，这位女孩又被一位年长者死拉硬拽地拉到村里风景最好的地方。但看着这位女孩一脸蒙圈，处事不深的她，明显身体还不能被自己控制。没想到来到他们这个叫弗雷布的这个村子啊，人们很热情啊。CNB 码头哦，CNB 码头，这些人不能离开这个村。所以有的时候他们要用这些水养河，说的他们没办法。你看这里在太可怕了，上厕所，下面在洗澡。天哪！哎，原来这边就是那个以前的那个基督山伯爵嘛，就是周围环着水，然后那边就是那个厕所，也就是说你上了厕所之后，你想逃都逃不了，就只能跳到水里面去。所以说，整个水域就是一个护城河，把他们这个整个村子围起来，他们就不能走。在孟加拉，法律规定18岁才可以性交易，很多未成年女孩实际是被拐卖到这个行业的。为了蒙混过关，劳保会给他们吃一种类固醇，让女孩看起来成熟，使得快速发育，看起来丰满一些。但是从妓院长辈到医生，一听到吃药就神情紧张，似乎有不能放到桌面上讲的秘密。这也让我对女孩的真实年龄表示怀疑。I heard before I heard here medicine name is Olindaga. No. Magician. They are very poor. They don't have food. 他们没有吃的也来不及，咱们可以有吃药。他们有药吗？没有啊，没有啊。来，到那个女孩的屋子里看看，我看一下。我本来是来看看这个女孩屋子的情况的，结果人家已经上班了啊，上班了，这个很有意思。你看门砰的一下就关上了，那我们就不去打扰她了，我们到别家看看吧，说明她生意挺好的。我觉得其实怎么说呢，在他们这些少女心中吧，这个地方是一个小世界，让他们换一个工作也是很难的。因为他们从小呢，他的母亲也是做这个工作啊，就认为是这样子。作为一个伊斯兰教国家，一些群体为了表示不满，烧掉过几次妓院，但是显然没有什么用，最终死灰复燃，人们也都麻木了。孟加拉妓院就这样维持着魔幻的运转。哎呀，这边女人们正在这边是在做玉米啊。安萨拉马雷控，穆斯林他们在这边做的玉米啊。给我看啊。他请我做啊。谢谢，那我就做1分钟吧，做1分钟，对，这小孩挺好看的。Is children whose children？ 对，可以的。他要上学吗？他们？对。上学啊。他的爸爸，这个小孩的爸爸在干什么？他在码头上工作。这边的女人都是做这个工作的吗？怎么说没有登记？没有登记啊。他们自己在管这个事情，没有政府的人来帮他们，没有医生的这样的。挺开放的啊，还打个卡。这边有一个男人是个，他们说是医生，是刀医生。我们看一眼啊，哇，这是没有看病，问问他什么病啊？听说头晕啊。哎，这边的人会有那个什么艾滋病吗？你知道吗？HIV。Yes。这边 3-4 না কয়জন আছে এইচআইভি পেশেন্ট কয়জন আছে 2-3 জন ছিল না ধরা পড়ছে কয়জন এখানে
এই জায়গা এখন তো নাই ধরা তো পড়ছে হ্যাঁ আগে ধরা দুজনের ধরা হয়েছিল দুইজন two Two. 上次有2个。 no not here anymore Not here. when they got caught that they have HIV hospital 哦，在 hospital 呢。not here 啊。哇，我今天终于解开谜团了，原来这边也是有得过艾滋病的啊，然后但是送到医院去了啊。这时，我要采访的女孩已经完成了一单生意，正和妈妈坐在门口。对对对，又完了，速度很快嘛，又结束了。我去你房间看看行吗？我去你房间看看。OK， 哎呦呦呦，看一下都是什么？哎呦呦呦，哎呦，哇，他屋子好闷热呀，他的屋子好闷热啊。然后呢，这边有很多的丝巾呀，这些东西呀，衣服呀，水。放篮子之后，壁虎啊、蛇呀，它就不会这个跳进去啊。Yes, ballroom。这个电扇一点用都没有啊。不够。什么？他说什么？没有电的话，可以用这个。这是充电的。他说没有电就用这个啊。大家看我都湿身了啊，我已经整个都湿身了，因为说明这边太热了。就打卡的气温是33度，但是如果这边又接上水边的话，那种是很热的啊，很热的。这个钱是给你的啊。对。OK， 这钱你拿着啊，希望你以后，这人都看着呢，你快点拿吧你。OK， 希望你能够有这个以后拿它去学点知识啊，学一点技术，学点知识。离开女人岛时，女孩突然眼睛里泛起了泪花，不知道是不是在抑制自己的情绪。虽然她身处烟花巷，可一个10几岁的女孩，还有谁会真正关心过她呢？希望我走后，她能真正记住我的话。在博多河上分布着数十个小岛，岛上的女人由于丈夫都是船员外出打工，加上常年不回，家庭又过于贫困，于是很多妇女成为了没有注册的妓女。后来我探访了其中一个小岛，这妇女，哎呀，上了一个妇女划的船啊！哎呀呀呀呀 ！OK， 你看他们的收入多么低呀，微薄的收入。可以看啊。大家看他们划船才是收个，哎呦，才收个几毛钱，1块2块，就是他所以他要拼很多人一起划啊。好不容易逮着个外国人了啊，那咱们支持一下妇女嘛，就是这唯一的妇女，咱们支持一下她。整个船上就我一个人。我在想你在说什么呀你？看我的摩托，看我的摩托，看我的摩托，打，看我的摩托，看我的摩托，看我的摩托，打。然后河对岸的人看我的文艺节目啊，乐坏了。其实大家知道吗？其实中国人呢，就是模仿这个印度歌这个事儿啊，遭到了这个印度媒体的很多人的这个反对和批评的声音。我觉得呢，其实呢，印度人呢不应该有那么大的火气，因为呢，印度呢能歌善舞，全世界都知道的。中国人呢只是想去抒发一下对这种歌舞的这种美好场景的一种热爱啊。第二点呢，我觉得也是一次学习的机会嘛，因为呢，我们并不是印度人，所以说要去学那印度的那个精髓文化嘛，也是一种弘扬印度文化的一个过程。就像很多印度人，他们也会去模仿中国人说话呀，或者什么那我们也没有去说什么。你好啊，美女你好，嗨，要继续保持知道吗？我觉得她洗澡的是样子像一幅画一样啊。哎呦，那个船能不能温柔点？不，这个船把它撞了，怎么办？哎呀不过人家也不在乎这些啊，人家不在乎这些。用牙把那个洗头膏咬开然后呢开始使劲涂。哎呀，你看他们，大家看这条河他们是集游泳、洗澡、倒屎倒尿和洗饭盆于一身的。他那个男孩来洗饭盆了于一身另外加洗头洗那个啥，要洗太多了天哪，他们也习惯了，我觉得他们直接喝也可以的，也没有什么。
这个 Your district name? District name. 这是你的姐姐，这是你的妹妹吗？这 sister？ 啊、yes。哇，这位好强壮啊 ！What's your name？ Nipa 啊。可能吃了什么东西，舌头还是绿的。It's good 好脏啊！一屋子人都在上面睡觉啊，跳水了。哎呦，你看看孟加拉人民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啊！为什么？因为这太热了。我跟你说，真的热。这个妇女呢就说，也请她喝一瓶啊。行呀，可以呀。OK。她这个女人想要啊，一点都不客气啊，一点也不客气。行，给她吧。周围人投来了这个比较开心的掌声，意思是说。然后旁边人说：“哇，在这直接要饮料，居然也能要到啊！”面对贫困的孟加拉妇女，我心生怜悯，因为她们缺少关爱和帮助。虽然我国也穷过，但是靠着正确的执政方针和人民的团结一致，我们的经济也变得繁荣，在国际上也有着重要的地位。虽然不知道孟加拉国的未来走向何方，但我们也只能祝福他们好运了。你看，在这个小区里面啊，一面是这个清真寺啊，就是我右手这个清真寺，然后呢，一面呢又是这个印度教的寺庙，看是不是非常的和谐呢？Is your daughter? Daughter 啊。One baby, 3 days. 啊 ，Dad 啊，Dad 啊，哦，不好意思，我还以为他那个结婚。因为他一身红嘛，来了，人家告诉我说他死了，就是他去世了。这就是那个如果死人之后呢，他们吃大席，然后他们是在这个印度教寺庙这边吃。Died is what? About a heart attack, heart failure, cardiac arrest. 哦，啊，心脏有问题，是她的丈夫啊。Yeah, she died after the birth of my child after 2 days. You wanna attend? You wanna have something to eat? Something to eat? Yeah. OK. 没想到我竟然鬼使神差地走进一家丧礼的大席，能来吃饭的多半都是逝者的亲朋好友。印度教丧礼有个习俗，远道而来的客人能留下来吃席，是对逝者最大的敬意。它每个地方都有个电扇啊，所以说这个风挺大的。camera 其实我也挺痛心的。你说其实看他们的年纪吧，我猜测就30岁左右啊，30岁左右。OK， 他给我发了个钱币，当地习俗啊，就是要给这个来访的客人要散点钱，还有那个给每个地方放点饭。OK， 大家看到吗？对面已经做了个示范啊，就是用那个手在吃啊，我都得要用这个手。Take, eat。那人已经告诉我了，要用这个手要去 eat 啊，那我就 eat。好吃是挺好吃的，只不过就是 OK， thank you。家里都有黄黄的像咖喱一样的东西，但是关键他们很习惯的把食物都拌得很开啊，我实在是，我也来尝试一下吧啊。我手也没洗，今天还摸了羊，握了好多人的手，对吧？跟好多人还握过手。我想一定是这位去世的这位善良的女士请我来吃的，肯定的。大家要相信这个姻缘啊。好 ，Hello。Yes. Okay, thank you. It's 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我身边坐着的是一位路过的乞丐。
虽然印度教把人分为不同阶级，但在为逝者送行的这件事上，又对到访者无限的包容和爱。话说回来，如果真的有天堂，在上帝面前，我们都不过是在泥潭里翻滚挣扎的弹涂鱼。他们这种方式挺好的，就用一个大锅子 mix 类，然后他们就是他们这边都是全是印度教徒啊，所以他们方式我觉得其实更印度啊，更印度。他们也喜欢吃甜的，然后用一个锅去炖。其实他们这边好像就是一些剩下的饭，他们也不是随便倒掉啊，我感觉他们都有他们的去向，所以他们那个饭一定是把一些材质给它重新再给它摘出来。哇，他们千百年来的习俗啊，印巴地区啊，就是要用一个大罐子啊，小的这个食物要用小罐子，大的食物要用大罐子，要一锅炖出来，无论是米饭了、肉了、菜了，他们的习惯啊。到了后厨，我才发现这顿饭很不卫生，洗碗工在菜上抓来抓去，鼻涕差点擤到锅里。然后他又摆弄起勺子，似乎告诉了我什么。大妈大婶都是什么？都是当地的穷人，都是当地穷人。他们呢，走的时候要 China. China. What to do? Huh? What to do? To tourists. Tourist. Yeah. Anything? Or anything else? Yes. Your profession? Your profession? Profession. What do to do? What to do? Tourist. Nothing else. Nothing else. Only tourist. Nothing else. Yes, I'm like a different countries culture. Okay. I understand. Okay. I understand. You understand? I understand. Okay. You know? Okay. OK， 是这样。他刚才呢怀疑我说我怎么那么就是盯着谁都拍啊，然后呢就是对我产生巨大的怀疑啊，就看这边的人。后来我就给他看了我的那个 Instagram， 我说我呢就是一个搞文化的啊，我就对穷人呀，对这种艺术啊特别喜欢，所以说他一看我的照片，就3秒钟就看懂了啊，3秒钟看懂了。很多人看到这一幕一定觉得奇怪，为什么这么多神像都锁在大铁门里？其实在孟加拉已经发生过多次穆斯林极端群体打砸抢烧这些寺庙里神像的事件，因此印度教徒不得不想办法来保护神像，只有重大祭祀活动才会把门打开。印度教送别逝者都会表演梵唱，这是印度教传统的一种宗教音乐形式，主要以梵书中的经文作为歌词朗诵或演唱。梵唱被广泛地用于祈祷和冥想，在印度和尼泊尔等国家，梵唱的表演是对逝者最高的礼节。You are music teacher? You are teacher. শ্যামল কুমার মালি, শীতলাবাড়ি কার্যকরী সংসদের সাংস্কৃতিক সম্পাদক, হরিভক্তি প্রচারী সংঘ, আইবি সিঙ্গার, বাংলাদেশ বেতার。乐师告诉我，这项服务并不用收费，但是还有最后重要的一步，就是逝者的骨灰已经和土壤混合，并种下一棵树苗。等植树下葬时，印度教徒们会为这棵小树舞蹈祈福。这支祈福的舞蹈正在排练中。我一下来的兴趣，决定去探探班。现在雷天长呢，就来到这家舞蹈教室，来到了这个4点多，他们前2个小时教着小朋友跳舞啊，然后呢，他的父亲都在这陪了过来。Yes, 6 is a bigger. Yes, it's good. It's children's good. 舞蹈老师是一位资深的印度古典舞专家，在狭小的舞蹈房内，许多家长也是慕名而来。我看出了一些端倪，面对一些没有天分、四肢完全不协调的孩子，但家长依然要求学习。老师虽然无奈，但只能静下心指导。哇，太了不起了！我们看到了成人这个舞蹈，我来看成人舞蹈，这个挺让我兴奋的，因为都是小朋友，大家可能都看烦了。
起伏的舞蹈非常精彩，舞者虽然不是专业演员，但充满了青春的朝气。舞蹈表现了毁灭之神湿婆送来祝福，希望逝者浴火重生。我也想加入其中一起学习。老师一开始觉得这个老外不可能完成这个舞蹈，但是看我远道而来，还是皱着眉头答应了。他在给我扇他在给我扇。他们停电了就是这个情况，一停电之后，这屋子就特别的闷热啊，所以他们就要一直扇扇子。1 2 3 4 1 2 3 4，转圈啊！这要转圈啊！排练非常成功，这位舞蹈老师也是从艺40年第一次收了中国徒弟。因为我是个重感情的人，既然这位逝去的女主人请我吃饭，我必须用一支舞蹈送她一程，让她安详地去向西方净土。生命是充满遗憾的篇章，因为它没有机会让你修改病句。孟加拉的女人们面对残酷的现实，坚韧地生活着，但是她们也应该相信，在这人世间虽然充满遗憾，但是爱是存在的，只是会以意想不到的方式出现。告别了孟加拉女人岛，我的冒险之旅又将